自从周深出现了以后，神仙嗓音加沙雕灵魂这句话终于有了真实的画面感。很多人不知道，周深本来也算是个专业的业余主播。作为一个毕业于乌克兰利沃夫国立音乐学院的美声专业级别歌手，周深和大部分人想象中的都不太一样。在各类音乐系之中，学美声基本可以算是站到各种唱法的鄙视链顶端。一说到美声，大众脑海里联想到的都是帕瓦罗蒂、刘欢那样的形象，与逼格二字深度捆绑，从不轻易下凡。周深却是十足的一个艺术，因为周深本人跟逼格这两个字根本毫无关联，不仅没有偶像包袱，也没有高冷包袱，不仅嘴碎，还专治各种矫情话术，擅长各种 freestyle， 又被粉丝称为一个被唱歌耽误了的打油诗人。光看他的外表，也无法想象他小小的身体里竟然蕴藏了这么大的爆发力，竟然还是个专业唱美声的，高音说上就上，音域说跨就跨，永远活力满满，爆发无上限。周深可以说是国内最早开始在直播平台上唱歌的大神之一。早在2007年的时候，15岁的周深已经是直播平台上小有名气的翻唱大神卡布，这也是周深微博名字的由来。基本上每次一唱就是好几个小时，听歌的不嫌晚，唱歌的不嫌累，精力旺盛到大家都以为他其实是身在国外的时差党。在他不知名的那些年，周深就是用卡布这个名字在直播平台上陪伴了很多喜欢听歌的人度过漫漫长夜。尽管后来能够直播的时间越来越少，直到现在，周深还是坚持保留了生日直播这个专属福利。不管登上过多大的舞台，收到了多少认可，在直播间里坐下来，他依然是那个只有一人一麦，给大家安静唱歌的卡布。也是继毛不易之后，又一个要被乐迷集体血书感谢弃医从乐的优秀歌手。很多人对周深的评价都是声音空灵，但也让他因此背上了音域宽阔但歌路太窄的刻板印象。但其实他的空灵并不单一，他参加蒙面唱将猜猜猜，一首莫斯科郊外的晚上中间的无声吟唱，一个人唱出了千军万马云蒸霞蔚的感觉。大张伟听完后红着眼睛说，你为什么还不红？当你还在质疑他是不是永远只能仙气飘飘的时候，下一秒周深加李克勤的情深深组合立刻合作来了一首野狼 Disco， 这个版本也是原作者和乐迷们公认这首歌翻唱最好的一个。而且周深不仅能沙雕，也能深情款款，他和李克勤合作的月光小夜曲被网友点评为，这已经不是歌了，是浸透了月光的艺术品。相比其他明星被营销出来的网瘾人设，周深就显得真实多了。他回复粉丝的那些脑洞清奇的话和各种回怼的表情包，全都来自于沉迷网络直播多年所积累下的绝佳网感。虽然学了个看起来超高冷的专业，实际上他本人的话超多且密，人送外号贵州百灵鸟，既拥有好声音，也拥有碎嘴子。看他的采访简直是一种清奇的享受，没有套路与反套路，也没有照本宣科的不真诚。哪怕看到时下流行的粉丝彩虹屁，周深反手就是回对一句押韵的打油诗，简直是反脚制脚达人。随口就是一句 freestyle， 有才到被粉丝称为一个被唱歌耽误的打油诗人。他会没有一点偶像包袱的在微博频繁回复粉丝，也会在直播的时候宠粉满足各种点歌和模仿需求。他也会对给他写长信的粉丝说，少写点吧，看起来好累。粉丝向他表白，弱水三千我只取一瓢，你就是那一瓢，他会回复你才是个瓢。台上仙气飘飘，逼格十足，台下让干嘛干嘛，给他一个话筒就能给你高能的聊完全程，直接把采访他的记者都逗笑了。有周深在的综艺基本不用操心没有出圈梗，去年年底火出圈的野狼 Disco， 他和李克勤双双戴墨镜蹦迪的表演，被网友截图称是父子卖艺。上周云录制歌手当打之年，周深只凭借一个生无可恋的视频连线表情就冲上了热搜。心之所至，他会在情深深版本的野狼 Disco Rap 中间加上一个绝美的弹舌，他也会在直播间里模仿腾格尔老师唱歌。而且周深的反套路极其有分寸感，丝毫不会让人产生任何不适。哪怕是跨界去薇娅直播间里做活动，主持人薇娅表示自己的声音过于低沉男性化，周深却说可是在女生里面，女中音和女低音都是非常难求的声线，真实自然但又让人忍俊不禁，各种分寸感也让人极其舒服，这就是周深的魅力与魔力。
听过周深唱歌的人都会有一种让人头皮发麻的感觉。高晓松评价周深，赞他是介乎童声与女声之间的魔音，一个人的唱诗班，我一听他的声音就丝毫没有抵抗力。很多人最初对于周深的好奇，可能只是源于一份对一个难分男女声音的猎奇心，但对于音乐的审美而言，男生和女生都只是区分声音类别的一个标签而已。除去这个标签，能够做到带给乐迷以至纯质美感受的，就是绝对的天籁好声音。周深的声音仿佛不需要铺垫，不需要拉满情感，只要他开口，那个状态就是最合适的，俗称开口贵。不管从音色、音域、音准，还是对音乐的敏感度，周深都做到了一直极致的完美。他曾经试过在全损音质的电影路演现场，在简陋的直播间，在顶级的音节目录制现场里唱大鱼，但除了音效的差别，现场所取得的震撼感都是一样的。对于唱功好的人来说，有些人是老天赏饭吃，但网友却调侃周深是老天追着喂饭吃，随随便便就能在毫无准备的情况下，在生日直播的时候来一首被奉为实力派唱功照妖镜的左手指月。我其实不太会唱这个但我看点的人很多，结果第一遍的时候，第一个字确实批了，当第二遍重来的时候，所有的弹幕都只剩下了惊叹。这首歌从低音4到超高音6，中间音域横跨了3个8度，而且同时融合了戏曲与花腔女高音唱法。对于实力派歌手而言，能够整体唱完已经能算是不错，但周深就这么坐在凳子上完成了。屏幕里的周深甚至还在一边偷瞄看词，一边坐在凳子上战术后仰拉麦，但还是毫无意外的把麦唱爆了。事后上热搜，他还回应，本来是为了满足粉丝的点歌，要是知道会火，他就唱好点了。尽管他坦言对左手指月这首歌并不怎么精通，但从直播间版本听来，除了歌曲高音和真假音转换的完成度，这首歌的禅意同样被周深诠释出了3分。这段直播视频在 B 站的播放量甚至已经突破了420万。从最开始的大鱼到之后刷屏的情深深版野狼 Disco， 周深开始慢慢活跃在大众视野。但其实他并不是今年才开始活跃的。事实上，在过去的5年里，从中国好声音到蒙面唱将猜猜猜，再到深入人心我们的歌，周深几乎上过了所有国内一线的音乐节目。无论是出道、选秀、变声唱将，还是合作老牌歌坛天王，周深几乎都完美 hold 住。中国好声音虽然没有让他走到最后，但初登场一首欢颜未了迎来了很多打开次元壁的出圈机会，包括那首让周深第一次大放异彩的大鱼海棠电影主题曲《大鱼》。此后的一段时间里，周深接了非常多的影视剧主题曲，一次次的破壁出圈。他既唱国漫，也唱国产武侠。《绣春刀2》里的一首浓情淡如你，用尽显空灵的嗓音唱出了男女主角之间的情感，随政治局势的紧张而渐渐高涨，随着朝局的翻覆而浓情转淡。正是多了3分则显过，少了则又不及。这就是周深的情绪把控能力和音乐的敏锐感，技巧细节入微，情绪深入人心。他属于不太需要外物去衬托的那类天赋型歌手。对于周深这样属于童话里用声音迷惑人心的海妖般的存在，纯净就是他最好的背景音。上周的歌手当打之年，因为疫情隔离的关系，居家隔离的周深竞演现场竟然只是一面白墙背景，没有现场的500观众，没有堪称豪华的乐队音箱阵容，没有舞美，没有灯光，没有造型，只有一墙一麦一人，仅此而已。这对一个歌手的 live 影响来说是致命的，因为他是周深，尽管失去了舞美和混响，却反而能够让人安静下来，回归歌手的本质。整首歌犹如清水出芙蓉，天然去雕饰，只剩下拉到饱满的音色和情感，就像他的声音带给人的感觉一样，能够承载一切色彩和情绪，既空灵至真，同时也让人有一种云开雾散、光照人间的真实感。周深最难得的不仅仅是音色的空灵感，更关键的是他的高音实在太过天然了，丝毫没有任何的炫技感。无论唱到多高，音色都能做到圆润而不尖锐，飘在顶端，但却反而有一种落在地上的踏实感，听起来极为舒服。对于很多乐迷而言，他的声音就像是连接起2次元和3次元世界的转换器，3000世界无限想象全部蕴藏其中。周深无疑是多面的，单纯的神仙嗓音或是沙雕灵魂，都只呈现出了他当下状态的某一个方面。
对于周深自己而言，无论是镜头前的空灵，还是私下里的沙雕，他还是那个永远坐在那里陪伴大家安静唱歌的歌手卡夫。